歇一会儿啊，慢点吃，暖和吧，歇一会儿，披点衣服。耳朵都要被你震聋了，让一让，让一让！这么大块地方，你非得让我让？你看什么看？这些都是我费劲搞来吃的，可没你的份。哦。喂，你这么咳，莫不是得了风寒？才没有，少装小。这是在做什么？这是木碎，你连这个都不知道，你是怎么活到这把岁数的？这么多蘑菇，你吃得完吗？吃不完我就包起来，留着明天路上再吃。哦，我可以跟你买，或者我可以拿饼跟你换。不换。不换就不换吧，反正看起来也不太好吃。我说你这个小孩怎么生得如此让人讨厌啊！小爷，我改主意了，过来吃东西吧。啊，谢谢。我叫李乐烟，你呢？小爷，我没有名字，叫我五爷就行了。这世上怎么会有人没有名字？这世上没有名字的人多了，这有什么稀奇的？我从小无父无母，哪有人给我起什么名字？你小小的年纪，竟然没有人照顾？嗯，我打记事起就住在边境，自个儿长大，天天跟着一群要饭的、偷东西的兄弟们，他们弄到一口饭吃，就我半口吃的。喂，别哭丧着脸。我们哥儿几个每天在一起，别提有多逍遥快活了。我的排行就是老五，从前手下还有一群小弟呢。喏，谢谢。那你的朋友们呢？他们都死了。因为打仗吗？不是，乞丐嘛，饿死的，冻死的，病死的，偷东西的时候被人发现给打死的。这都是平常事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话这么多，还吃不吃了？偷东西固然不好，但也不至于被打死吧。你又哭什么？我又没欺负你。我没哭，我只是觉得，自己什么也做不了。你吃吧。算被我找到你们了，敢暗算老子！好你个小兔崽子，你给我站住！小兔崽子！小五，小五，你跑！给我站住！你刚也吃了不少东西，你倒是加把劲儿啊！
停！好汉饶命！好汉饶命！好汉饶命！是小的有眼不识泰山，我替我姐向你赔不是。你大人大量，饶了我们吧！你个小兔崽子，少来这套，还敢拿石头砸我！瞧我！让你砸我！你饶了我们吧，饶了我们吧，饶过我们吧，饶了我们吧。行，老子今日就饶了你们两个。可有一样，今后有多远滚多远。若是再让老子看见你们，我就弄死你们。兔崽子！别再让老子遇见你，小五，刚刚你有没有伤到呢？让我看看。没事没事，小爷我挨过的揍比你吃过的饭还要多呢。你真的没事吗？你都吐血了。没事没事，也就帮五爷我松松筋骨，干嘛这么大惊小怪，方才咬到自己的舌头而已。快回去吧，一会儿火该熄了。小五，小五，快醒醒！他们已经走了，我们得赶紧追上他们。别叫我，让我再睡会儿。小五，醒醒，快点儿！小五，你发热了。小五，涉江采芙蓉。兰泽多芳草，采之欲为谁？好冷，是下雪了吗？小五，你有没有感觉好一点啊？刚刚是你在唱歌呀，真好听。没想到你什么都不会，倒还会唱歌呢。等你好了，阿姐天天都给你唱。其他人呢？怎么就只剩下咱们两个了？其他人，他们先走了。不过没关系，等你好一些了，我们就追上他们。开始我还觉得你只是有点呆，没想到竟傻到这种地步。你以为这是城里啊？什么都没带，还敢让自己落单？别说是走去洛阳了，怕是走不出几里地就被狼给吃了。小五，那你还愣着干什么呀？还不快去追啊！我不去。既然你都叫了我一声阿姐了，哪有姐姐走了留下弟弟的道理？随随便便就捡个弟弟，占我便宜。小五，我们都要好好的活下去。真肉麻！哎，慢点。小爷我年轻气盛，一点发热要不了我的命，我们还可以继续上路。
快走吧，你再不走就追不上了。走吧。慢点，慢点。有没有见过画像上这个女子？没见过呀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哎，这位郎君啊，这没见过呀。从云州出发的队伍就你们一支，怎么可能没见过？嗨，我说，这位郎君，你看看我们这些人，这都离开云州城多远了？哎，这半路上。有不走了的，有跟着别的队伍走的，还有的不知道被拐到哪个方向去了。这有什么奇怪的啊？是不是啊？啊，是不是啊？对对对，有什么奇怪的？是啊，是啊，真是不认识，不认识，真没见过。是啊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时候不早了，哎，赶路赶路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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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吧走吧。公主，你究竟在哪里？